大家好啊，欢迎收看爱钓鱼第五台啊。为什么称为第五台啊？普通家里有三台啊，还有人接第四台啊。我们这个脸书爱钓鱼现在称为第五台啊，欢迎收看啊。等一下我会到野场去做钓，今天所要用的是阿达利钓组啊，因为我知道那个野场啊，那个是前场，只要前场的时候我都是用阿达利钓组啊。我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叫阿达利钓组啊，如何绑啊。一开始我们是不是有挡线，对不对啊？挡线以后我们就是要上一个小珠子，小珠子就是夜光珠那种啊，钓具店有卖啊。我这里啊，工具盒里面啊，随时都会放着啊，随便摆。这个小珠子上去以后，再来就是柱头，我是选择阿波啊，这是阿波，因为常常。有时候去敲到或坏掉就比较不准了，我就没有再用，就拿来当阿达利的柱头再用。阿达利的柱头呢，普通是用水晶球。为什么我不想用水晶球呢？因为水晶球的重量比较重。我在钓黑钓的时候大约都是用 1.5 号杆子。1.5 号杆子因为杆尾比较软，这钓比较重的话比较会影响我甩杆，所以我就会用阿波。上完阿波以后，我们就要上这个阿波。上小珠子的功用在哪里呢？我先说明一下好了。小珠子就是上完以后，它就会挡在挡线这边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普通阿波里面会有个洞，这个洞比较大，怕说你用的挡线的号数，比如说 S 号的话，它就会穿过去，穿过去你就没有用到柱头的功能了。所以我就上一颗小珠子啊，防止它跑过去啊。好，再来，大约就是这个长度啊，这个长度以后要上一个卡拉棒，卡拉棒就是这个东西啊，在所有的钓具店都有卖啊，卡拉棒啊，卡拉棒上完以后，因为这卡拉棒可以重复使用，一个可以用很久啊。卡拉棒上完以后，再来上就是上我们的直线浮标。直线浮标有分好几种啊，有的是长的，有的是短的，有的是这种的双叉的啊，就是双边的。我喜欢用这种，因为它可以滑来滑去。这一种啊，也是有人在用啊，这个是比较小的，我老人家看不到啊，所以用这种啊。这个是配合一个小小的软塞啊。啊，这个上完以后，我们接下来就是八字了。啊，八字接下来就是洗咖，洗咖看个人喜好啊，看要钓一旬或一旬半都无所谓哈，就是洗咖。洗咖上面有一个咬签，这个咬签呢，为什么要咬在这边呢？因为要配合你的阿达利啊，你比如说是5B 的啊，这是别人帮我做的啊，5B 的啊，还有上面有写自己的名字，这是一个基隆的钓友啊，他在做的，我帮他买的啊，他现在不知道有没有在做，不知道。5B 我们就要咬一个咬签 5B 这样就可以做掉了，这就是阿达利钓组。可是人家说为什么为阿达利为直线浮标呢？直线浮标通常就是挤在直线上面，就是八字出来以后不是有直线吗？鱼钩对不对？它通常是挤在直线上面，可是我比较喜欢把它用在挤在母线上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到海边的时候，海边会有潮差，涨潮会退潮。如果我把它截在母线上面的话，我比较好控制它的深度。如果你是把它截在直线上面的话，再怎么深，你也只能不能超过八字的深。如果你截在母线上面以后，它就有办法活动啊。比如说，我要钓浅一点啊，钓那么浅啊，就是那么浅啊。如果要钓深一点啊，就可以钓深一点。大约就是这样，等一下我就要出门啊，到了钓场以后再好好跟大家研究一下。我们现在准备出门啊，我们现在相约同一台车啊，先把钓友的车停在安全的地方啊，等一下一起给我载，可以省一点油钱。大家好。我今天看的潮水是11点，现在目前是大约9点半，我们都会提早出门，
好，尽量不要开车的时候，尽量不要说我为了赶一个流水哈，要赶时间，我们尽量提早出门。啊，在坐钓的时候呢，哈，我们可以相约伴一起来哈，比较会省油钱。今天我们来到钓场哈，首先我们先把 ESA 绞好啊 ，ESA 大约就是说，绞到不要太湿或太干哦，我就觉得刚刚好就好。我个人习惯是把南极虾放在一个区块哈，到时候配合 ESA 哈。我们在绞 ESA 的时候，要打 ESA 的时候，先把它，我们稍微扫一下，好，我们的 ESA 桶旁边稍微挤一下哈。啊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打 ESA 了啊，一整团就可以打。就是说，我们要打哪个钓场，我们就钓哪个钓场，哦，打哪里。好，还没绑杆子之前哈，会先打一下哈，再来绑杆子，让鱼先有聚集的感觉。哦，如果要打远也可以，我们要打远的时候哈，我们以ESA扫的场地哈来。不会说打起来散散的，稍微压一下哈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射场钓鱼，从抛竿到那个阿波尼要的钓那个钓点定位，我们期待射场满弓。现在我们许传龙社员在做钓，你看社长中鱼了，哦，拉力十足哦！哦，弄，应该是个大物。看，大只大只，缠了缠了，没有带到鸡捞网。刚看到有洗尾一下，像鲈鱼的样子，哦，好啊，结果是个大乌鱼。哦哦，小心小心小心！对啊，我提。哇，好大一只的乌鱼！那不要讲，那放多久好不好？好，因为我们不吃乌鱼。不是很喜欢吃，所以我们决定把它放生。
哦。今天钓鱼钓完了啊，好，我们到达一个钓场的时候，我们该带来、该带走的东西就要带走啊，比如说我们的带来的幼饵粉啊、袋子啊，一些我们要把不要的哈，我们就把它带回家，哦，才是一个好的钓鱼手。好，开始。我们现在做钓完毕了哈。建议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到比较长、比较远的地方做钓的时候啊，建议都是两个人、三个人结伴。回程的时候啊，就可以换手开。在开车的时候，虽然回家很重要，可是我们也是要慢慢的开。建议不要竞速哦，保持好的体力。为下一次做钓做准备，快快乐乐的出门，平平安安的回家。